好了，做饭你赢了。上1年级辅导作业，我和你爸爸，你选谁？妈妈，因为妈妈最厉害了，哪里厉害了？会发火。你是认真的吗？是认真的呀，发火是对的，严格的孩子有出息。哎呀，最近咳嗽也多亏了妈妈的耐心照顾我。我是听明白了，从现在开始就不随便发火了。就随你这句话啦。之前跟科普说，这个不光能止咳，还能让痰好排出来，安推有效。喝多少来着？15毫升，说多少遍你都记不住。我要你带他玩水玩这么晚，浑身湿透了，风一吹就咳嗽。幸亏家里常备了这个水果味的，甜甜的，赶紧喝了啊！妈妈，你发火了？那是因为你爸又不上辅导作业。哦，那如果你教我1遍我不会呢？那继续不放弃呗。那教5遍呢？我想想吧。那教10遍呢？哎，那算了，你爸辅导作业，你直接选你爸爸不就好了？对呀。选爸爸，你肯定忍不住插手。现在你放弃啦，完美。